我前2天嗓子有点疼，然后咳嗽，我就去医院开了一点药，结果吃了药之后呢，嗓子也不疼了，也不咳嗽了，结果嗓子哑了。早上起来我说话怎么声音都出不来了。今天先不播了，在家休息1天，看一下我的嗓子能不能好一点。早上好。早上好。他要上班去了，现在是早上7点，孩子还没起来。他吃了早饭，等孩子起来送他们去学校。你吃的这个是什么？面包、肉片儿，那个是花生酱。他现在也减肥，早上吃的少，早上不吃鸡蛋，